我是安三金，讲一个人鱼岛的故事。话说男孩小黄自小生活在一个与世隔绝的岛屿上，在这儿除了有一群像他一般大的男孩外，没有任何成年男性。这天小黄独自下海游泳，偶然在海底发现了一具男孩的尸体，他感到十分惶恐，急忙上岸跑回家中向妈妈诉说这事儿。好端端的海里哪来的死人？玛丽听后一边嘱咐儿子不要害怕，一边亲自给他喂下了一种神秘药物。喝着苦不拉几的药水，小黄实在委屈，他真的搞不懂自己到底得了什么病，要天天的受这个折磨。终于为了打消儿子的疑惑，玛丽开始告诉小黄，目前这7、8岁的年纪正是长身体的时候，所以咱们需要多吃点药啥的补充能量，提高身体素质。反正小黄也是个小屁孩，啥也不懂，玛丽随便编了点话他就全当真了。很快在忽悠着儿子把药喝完后，玛丽便匆匆让他上床睡觉，而自己则一溜烟的走到屋外，与其他孩子的母亲们共同提着灯笼杀向海边，将海底沉着的尸体捞了上来，似乎是在刻意隐瞒什么。然而小黄却对母亲的举动毫不知情，天真的他甚至在第二天来到海边玩耍时，还告诉大家自己昨天曾在海底看到了一具尸体。尽管小黄描述的那是有理有据，但同伴们却丝毫不信他的话语，讽刺他是个骗子。一怒之下，小黄与其中一个男孩大打出手，鼻血直流。这下受伤的小黄很快就被妈妈送到了医院，虽说只是流个鼻血，但医生却强行将他留在这里进行手术，将某种神秘的药物直接注射进了小黄的肚脐眼里。不知时间究竟过去了多久，待手术完毕，小黄重新苏醒后，他发现自己已经躺在了医院的某个病房里，而这里还有许多其他的孩子。难不成大家都病了？这也太巧了吧。但不管怎么说，这会儿手术早已做完，自己也该痊愈了。终于小黄在隔天顺利出院返回家中，可是到了夜深之时，他却躺在床上怎么也睡不着。毕竟好奇心旺盛的他实在是想不明白，为什么妈妈一到夜晚就会悄悄出门。为了一探究竟，这次他决定打着灯笼溜到屋外探寻真相。然而刚到海滩旁，小黄就听到了女人们一阵阵的奇怪叫声。他凑近一看，发现无数孩子的妈妈浑身赤裸的交缠在一起，而他们每个人的背后都长着一个个圆形的印记，看起来十分吓人。说实话，这惊悚的一幕有些超出小黄的心理预期，惶恐的他那是急忙跑回家中假装睡觉。可是还没等小黄想明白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隔天一早他就再次被妈妈送进医院，与岛上众多的孩子们一起躺在病床之上接受治疗。也许是因为小黄这个孩子长得有些讨喜，护士大美那是对他疼爱有加，给他带来了纸和画笔一阵创作。不过还没等小黄画上一会儿，他便被其他护士从病房拖走，再次拉进了手术室注射药物进行检查。接二连三的这么折腾，谁受得了啊？更别提一个孩子了。当小黄再次苏醒过来时，大美干脆将他悄悄拉出医院带到海边。在这儿，大美背对着小黄脱光了衣服，露出了自己那长满了圆形印记的后背。就在小黄一脸平静的伸手抚摸大美背上的印记时，大美却突然拉着小黄跳进海中，准备带着这个男孩游离小岛救他一命。可是怎奈小黄的水性实在太差，不一会儿就因氧气不足溺水晕厥。多亏大美及时将他捞上岸边一阵抢救，这才勉强将他从濒死边缘拉了回来。那么问题来了，岛上的医生护士们为何偏偏要与这些孩子过意不去，接二连三的折磨他们呢？原来这个岛上的女人们并不是真正的人类，她们是一种生物实验的另类产物，是由人与海星结合而成的新物种海星人。要知道海星人的种群中没有男性，所以他们平时便会将全部女性聚集海滩相互拥抱，以此来发泄欲望，将未受精的胚胎排出体内。在长时间的演化中，海星人已经慢慢的拥有了人类的语言科技甚至是生活习惯，但最终却由于后背长有特殊的圆形印记而无法融入社会，只能一直生活在这座远离人世的孤岛之上。为了研究人类繁衍后代的秘密，海星人开始不断的绑架人类进行观察。最终经过一段研究，他们发现人类女性的身体强度要比男性弱小很多，于是便放弃了对女性的实验，开始选择将大量男孩掳到岛上，并不断的在他们体内注入受精胚胎，企图把孩子们变成繁育工具。善良而又单纯的大美不忍看着小黄在一次又一次的实验中被折磨致死，他暗中下定决心，想要开始尝试着将其解救，带他游泳逃离小岛。但事实证明大美想多了，这次逃跑计划不幸失败，小黄再度被送回到了医院接受手术。在诡异而又冰冷的手术台上，这个可怜的孩子被护士们团团围住，切开了肚子。等他再次
苏醒过来时，发现自己这会儿已经被人放置到了一个冰冷的大水箱中，一阵漂浮，只露出了一个头在水面上用来呼吸。这到底是怎么了？还没等小黄反应过来，他就忽然发现在自己的肚脐眼附近竟然依附着2个尚未成型的婴儿，正在疯狂地汲取养分。但很明显这2个小孩都很虚弱，能不能成功长大还是个疑问。就在小黄万念俱灰，已经准备放弃抵抗，默默接受这残忍的实验时，大美火速赶到，直接趁着四下无人将小黄救走，来到海边，带他一同跳下水中奋力游泳。为了防止这个脆弱的男孩再度溺水，大美开始不断尝试着亲吻小黄，用嘴巴给他输送氧气。所幸天无绝人之路，这会儿默契的2人越游越远，发现了一个小船。贴心的大美很快就将小黄抱上船只，而自己则潇洒转身跳进海中，向着岛屿的方向游去。毕竟大美早已清楚地知晓，自己身为一个海星人，根本无法融入人类的社会，所以他只有再度回到那个诡异的岛上继续生活。眼见大美越游越远，小黄的心态那是瞬间崩了。尽管这个男孩尽力挽留，但最终却无济于事。他只能在眼睁睁地看着大美游走后，独自一人坐在船上傻傻发呆。这孤零零的小木船不知在海上漂了多久，终于在无数个夜晚过后，一片璀璨的灯火这才慢慢进入了男孩的视野。看来木船终于飘到了港口，小黄有救了。只是这个孩子望着那耀眼的灯火，却愣在原地。也许他已经开始思念那个与众不同的海星人大美了。但不管怎么说，这个可怜的男孩总算逃出小岛，噩梦结束。让我们一起祝他好运吧。听说美的人都点了关注呢，你们的支持与鼓励是我最大的动力。